郑爽新剧《流淌的美好时光》播出在即，郑爽本人也久违地晒出素颜自拍，并和粉丝分享拍摄时的心路历程，坦言易遥是在情绪低落的时候演的戏，并表示会接受所有质疑、否认甚至谩骂。郑爽发文称，小时候会因为大家说我演技不好伤心，现在想说我不和别人比了，我不争气，活着就好。粉丝也对郑爽表示心疼，评论留言小爽加油。也有网友对郑爽的素颜表示羡慕，为什么毛孔这么小，木了。更多精彩资讯请关注匠心影视哦。